主料，胡萝卜一根，小白菜六颗，辅料油盐面粉水，准备时间10到20分钟，制作时间10到20分钟。小白菜洗净切碎，胡萝卜去皮擦细丝，打入鸡蛋，加入适量食盐，加入适量水和面，搅拌好，平底锅烧热，倒入一团面，四周滴入适量油，等双面煎的焦黄熟了即可盛盘。烹饪技巧，煎好的菜和胡萝卜最好用盐腌下，好去水分，以便烙饼时不那么支撑拔骨的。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 Follow TT News 点 XYZ 获取更多相关资讯。